欢迎收看蓝椒双宝，我是蓝椒，我是双宝，差点忘记我叫什么名字了。对，因为我们太久没有录影了，真的哈、然后突然间觉得好久没有熬汤，都觉得好。对呀、你今天要煲什么汤？我今天我为了这个疫情啊，其实一直在想，其实我本来他为了这个疫情也赶上流行了，确诊，曾经确诊。然后因为这个疫情啊，让我深深觉得，其实我一直坚持我在煲汤的这一块，我一直想要做温和性的。其实有很多汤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因为它必须要做凉性的、寒一点的。因为寒汤这一次的疫情是所有的人都是咳嗽，对，然后燥咳，所以整个胸都觉得整个都是火，你知道吗？鬼巴会啦，就是因为它叫做热咳嘛，所以我就学了一个凉性的汤，所以我今天所有的朋友都有，你有没看过的吗？你有看到吗？这个叫什么？那个刚刚有讲豆什么豆豆什么豆？豆薯。豆薯，广东话叫做沙果，它也是一个果，就是一个类似地瓜类型的东西。对对对，那它是非常寒性的薯类啦，对，不是薯。薯啊，好，就是那种马铃薯啊，对对。然后呢，它呢要来熬汤呢，原来是非常良性的，因为我们大家都酷少，你知道吗？因为疫情过后，他们说新疫情的后遗症就是咳嗽，就是喘，那因为什么我们会咳嗽？因为我们整个身体里因为你们面都是确诊啊。是我们确诊，但是因为我们确诊的原因，这个细菌是会让我们身体上产生很多的热度，所以我们才会干咳。因为很多人在怎么咳，痰都咳不出来，因为湿气太重腻。没错，也是。所以我就想说，我熬一个不一样的汤。所以我今天呢，你看到我们来看看要准备什么，来，请看。好，这不是绿豆吗？对，我发现现在所有的豆类要来熬汤超赞的，非常，我觉得就是我去想这些豆类的成分，然后你现在才发现，我本来就发现，我早就发现了，我知道，但是很多种豆，你知道吗？那我们来去，而且就是在意大利还是法国有一种豆，好多豆的汤哦，8种颜色，真的哦，对，是哦，然后他们都是喝温冷的，超级恶心。因为你会看到绿豆，你会看到红豆，然后又看到黄豆，因为它有8种颜色嘛，然后都要那种，反正有一个菜气味呀。对，因为有豆的东西还是会有一点味道。你看它这个地薯很好剥哦，我觉得很哪有很好剥，一点都不好剥。没有，其实你看，我就用剥的就也可以耶，可以啊。我把它这边切。你看啊，这要去皮，便利商店买就好了。不行啦，这是要菜市场啦。哦，但是它是便宜的。它有季节吗？没有我觉得我们台湾一年四季我都有看到它。对，我都有看到它。我想要弄给大家看，所以我故意就让他们小帮手不要帮我弄。我想要大家说你到底要怎么把它去皮？有没有？就这样。你穿烫完排骨之后，麻烦你帮我穿烫去洗一下。没有，不用，再帮我穿烫一下那个，我觉得很厉害的。今天这好最重要臭的八爪鱼干，但我跟你讲，虽然它因为它是海鲜类啊，但是它煮完汤那个汤超好喝的。好，我好久没有那个穿烫那个排骨，我忘了到底要多久啊？没有啊，只要没有血水就好了，其实可以啦。你可以把它夹起来吗？夹起来，麻烦你帮我把我的那个章鱼干放进去。好的。然后我发现，其实因为我们的肺功能一定会有被攻击到。对。你会发现你怎么样？肺活量变不好了。其实我还好，但是其实这个疫情我必须要讲。在5月中的时候，5月中是我妹妹生日。然后呢，我们每一年呢，去年的5月中已经安排好了，
去澎湖，对，但是就大概5月14号公布疫情3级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取消。15号呢，我们就取消了澎湖，然后呢，就大家就关在那个家里面。那再来今年呢，我们就想说啊，今年没有3级，那我们来安排去台东。我们呢，酒店也都订好了，钱也都给了，机票也都订好了。疫情变很严重，今年的5月中的时候，我想说算了，要坐飞机，那这样对，因为都是老人家，最老的76岁，然后再加上宝妈她肺开过刀，然后我就压力很大，因为我是队长，想说不要轻举妄动，我们还是取消。然后我们去花莲，因为我们有一个朋友，他在花莲呢盖了一个民宿，非常漂亮，5、6房，然后。所以一个房间独栋的民宿，然后非常美。我们的那个 FB、IG 都有 po， 它叫蓝山会馆。那个馆长老板呢就请我们去，没有给我们收钱，因为那个老板呢也是特别从台北下去防疫，对，因为他也是有开过刀，所以他也很怕。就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大家就自己开车最安全，安全了吧？开车总不安全？美凤姐开1台车，我们开3台。然后我跟这个节目的老板开1台车，因为他开的那台车不宜老人家坐，超难坐，就是坐到花莲可能屁股会裂开，对，肛门会放大，所以呢，就是这只有，因为我又舍不得他一个人开车啊，我就陪他坐。然后呢，坐到花莲，那他们这些呢长青组呢，就坐另外一个朋友的豪华宾士的车，比较舒服。殊不知回来，他们那部车全部确诊。对不起。为什么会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们4个长青组的那台车，一上车，车上里面有那种自动的老歌卡拉 OK， 我们4个唱到啊，真的实在是超开心的。好了，就这样子，人算不如天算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人生就是这样子啦，因为你呢，该是你怎么躲你也躲不掉，对啦，不该是你的，你站在那个地方，来啊，我来啊，这样子，你还是一样不会那个，所以我都超平常心的，因为这个疫情啊，令到大家互相的怀疑，对方到底是你传染给我们，还是谁传染给我们？但我觉得我没有这样想我总觉得。然后从这里我就看到，宝妈呢跟蓝妈妈是一个非常非常快乐的长青老人家，就是说以后啊，你老了，你可以选择你要当什么样的老人。我要当像宝妈这种老人，他们就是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好啦。虽然防成这样子了，但是我们中了就中了，吓到说，不要，哪里不要去，但是已经你不烫哦？不会，你我好了，可以帮我这个冲一下吗？冲什么？不是，水冲一下水。好的，谢谢你。这不会流走吗？它会哦，所以你要小心哦。我现在把那个所有的食材可以全部放进去。所以你就是因为这样吗？怎样？因为这样疫情，所以你就更去研究这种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后疫情时代啊，是我们没有办法靠一些药物来帮助我们恢复到以前这样子，但我觉得还是可以用一些汤水，或者是中医的调养，让我们可以慢慢的恢复。你说前面2-3个月要回到刚开始，我觉得有一点困难，所以你看我都没有在跟你说啊，其实我有怎样，没有在那边该叫啊。我没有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这是正常的啊，因为谁不会有后遗症呢？所以我都很平常心。你看，我就把花生，这是梅豆，然后绿豆，然后刚刚我把蜜枣和章鱼放进去。我以为它是黄豆它是梅豆，哪一个梅？像一个眉毛的眉，有没有？眉毛的眉，它不是黄豆哦。哪里像眉毛？这里啊，有一颗黑点呐。对呀。所以为什么不是黑斑？不是啦，我跟你说，大家不要再问我了。大家也不要再写，大家也不要写蓝心湄是
那个眉毛的眉或还有人写倒霉的霉。真的还假的啦？对，我觉得所有的食材你能放多少就放多少，但如果你的锅够大，但是放多了为什么没有红豆？它这个我觉得它不需要，它用因为你要凉呀。对，我要寒，那红豆是补，所以就会不一样。所以最寒的通通可以在这里出现。可以，好，我把所有的食材全部放下去了，豆薯、梅豆、绿豆、花生，然后章鱼、排骨和我切了几片姜。虽然我希望它能够良性一点，照顾我们，把我们的肺清好，但是我还是加了几片老姜。我想不要，有的人真的没有办法接受这么凉性的汤，所以我就放了几片老姜。好好，一样要3小时。要，因为它有章鱼又有排骨，所以我们就让它大火呢滚个10分钟之后呢，关小火，3个小时之后就可以喝了。我们来喝防疫汤。好哇！真的每每熬汤我自己都跟我自己说，就是太厉害啦，好香哦！给你看一下，你觉得？哎，我第一次觉得这个，我忘了你放萝卜吗？不是，哦 ，taco， 对，给你看。My God， 我不敢看，我密集恐惧症。不会啦，你剪掉它，你就会觉得哦，好棒哦。No way。哦，怎样？好好喝，好浓郁。为什么会有一个奶香味啊？因为taco啊，我觉得它的梅豆跟花生啊，都有帮这个汤，就是去排湿气，加分。然后你就会觉得，它就是你就觉得，我懂了，满满的。为什么我觉得会有一个奶味、奶香味，就是因为那个豆子。所有的豆类化出来了以后，有一个那种豆浆的那种香气，因为梅豆跟花生啊，还有绿豆，然后绿豆都已经变成绿豆沙了。哦，对，那再加上那个骨头有没有？熬出来的哦，好喝，非常非常好喝。就这么一个简单，在这个后疫情时代，其实大家里面胸肺都很火。我想要把大家的温度降低一点。那如果说本身身体就比较寒的，但是因为我有放姜，我其实我都在想，我怎么做到就是刚刚好，不要让很寒的人说，哎呦，我可能会拉肚子。对，但我又想要把全身湿气的和热气的人排出来。所以我就会折中放了几片老姜进去，好吃，真的非常好吃，赶快来试一试，给我们按赞，对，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蓝椒双宝，下次见。